来，甲我讲恁是什么队？我是平安黑黑来队。真好，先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叫郭品如。大家好，我叫尤东武。大家好，我叫谢佩英。大家好，我叫陈玉。哎呀啊，吼，大家来到这，要创啥？你敢知？提宝藏。无遮尔简单，你今仔日吼提宝装进前吼，咱来耍一个游戏。这个游戏就是你画我摇。啊，等下吼，我会出一个题目，这个题目就是大家拢知影的俗语，叫做起鸟起，安怎？加布袋。厉害哦！安尼哦，我甲画了呢，我甲这个图哦，放伫网络顶悬。安尼哦，足侪人一定会来我的面册甲起赞，安尼我的赞哦就是愈来愈侪。你甲我斗相共，好唔好？好。呀，提笔啦，画，Go！安尼。吼，这幅图叫做啥？鸟起鸟起。加布袋。恁摕我来翕。安尼有你的名家词吼，我的词赞就愈来愈悬。1、2、3。好，你等我一条。发起你啊！咱来等这个消息。好。哦，时间过遮尔久啊，我的面册这市站，哪会拢无半个人呐？来！小朋友，歹势，听对，来，咱先来到这个所在。兄弟，我们来提宝藏，大下这那面安尼臭的是安怎？对啊，啊那面凹嘟嘟啊，伊那面凹嘟嘟啊。阮拄才画图阮都叫回头啊。啊，伊无人甲伊讲伊就安尼无欢喜啊。哦，你画图啊是放在倒位，互大家看是毋？面册。面册啊，拜托诶，大下我甲你讲啦。像你发的这种是绯闻，根本就无人会想要起赞。亲像我的面册就是充满正能量。我昨晚发一篇哦，写得偌好咧，大家听得清楚。花若大开，乌点自然就来。鸟鼠啊嘛来啊！你莫破坏气氛啊！亲像我这种鼓励人的这话吼，才会人想要起赞。我来看卖到底有偌济人起赞。看一个啦。哇！一个，而且受阮阿注意啊！为什么？后摆我规气拢负能量，全部拢负能量。莫生气啦！小姐，你那哭啊？你是安怎？无啊，我昨就拍表哦，咧研究迄新的菜型呢。我抛去网络顶面啊，干那3个人起赞。3个你是咧靠啥？我一个呢？我感觉得到安慰。好了，安怎啦？要紧啊，以后咱要叫外送，莫煮啊。买啦，你煮才好食的呢。恁看因3个人，因为迄无人饲赞安尼哦，安尼面凹面凸安尼哦，足伤心的。你有啥物感受？其实这无重要，讲无？家己欢喜上重要啊。家己欢喜上重要。太后对讲了真好。其实哦，咱真正无需要遮尔安尼要紧别人啊饲偌济赞。这赞哦，主要是靠这演算法，搁有这画地的力度啦。其实哦，咱的这价值无需要靠这数字来得到证明。搁有你嘛会当甲你的这社交软体先关半点钟，你这半点钟你就可以安排你想要做的代志。豆豆啊，你就会感觉讲活伫个现在，比你得到偌济赞哦，搁较互你快乐。活伫现在，这是真正的快乐。这句话好。记起来，甲补起你，我今嘛充满着正能量。你是想要摕宝藏？是。我就予恁摕宝藏，要摕偌济就有偌济。恁准备好啊未？好。好来，满满的正能量送予恁，准备接招，拼来噶！什么？龙虎笋？咱身躯边定定看到生活用品。经过上挑的我，小动一粒骹手，随便做好耍挑战。探险队，恁千万唔通看轻这的物啊！
若是唔捌半项，可能就摕无保障哦。嘿嘿，准备接招！什么拢好耍？说虾米？嘿，你会摕到一个鸡龟啊，鸡龟放伫杯仔内底，你甲分起来了，互队友看，看讲即摆桌顶悬是啥。若讲到5题，有1题大片，10题就2题，了解哦？了解。了解。等下，来哦，准备要开始哦，要来抽大片啊！阿女都大来哦，准备接招，一对卡！哎呀，不好来开始，不开始开始，看，手会当滑，加油！手滑，来，会掉妹，哦，会掉妹掉，来，啊，哎哦，这里啊，这里啊，来，哎呦，来，请做到，真强啊花，真勇啊，会掉，哎呦，看头前讲哦哈，来，动物加油！好，这是啥？哦，较清楚。手刀，手刀啊！哇，你目睭真好，你竟然知手刀。来，抗议，创意掉！哇，大家拢这么厉害哦，卡个卡掉的，加油加油加油啊！加油哦！你分量较大粒，较看较有。手卡干呐，手感觉掉！哇，已经5题啊！大家，无开，鸡龟啊破去！哇，厨房厨房掉！开始，麦骨，麦克掉！麦克麦克哈，来哦，继续，来，是啥？一呀，一啊！一伊啊，伊啊会用的伊啊，对，伊啊会用的，8题啊，是啦，七啦，对，哇哈，哇，加油，高地啊，高地上一题啊，袂使，喂，你无开，鸡龟啊，手电啊，就地啦掉，秋电啊，过关，哦，开一百呢，来，头前有一个看到 AA 啊，糖啊济，恁讲迄啥？一桃伊啊啊，伊啊，你讲伊头啊？伊啊，嘿，因为伊头啊甲伊啊可能差别伫咧无通啊扣啊，哦它就是啊啦，个迄个伊头啊较细只，啊头前有讲到7啊，你平常时一定会用到嘛？啊，个另外一个讲法敢知影？呼啊，有啊，对哦，互家己一个破声。好，食好啦，开正长，正到饭搁正到讲，通啊得到2块大片，请摕。来，摕着大片大声念出来，金色啊，金色，一个好，给你，哦，大家拢做伙讲哦，哦，大家真团结啦，袂歹哦，因为团结就是力量。真正的。好，这关咱较加油的，准备接招，那个。做火球进步，守卫队员爱合力控制球啊大球，看球上尾落落去迄个几号，另外一位队员就要向前踏几步，而且回答出共声母的字。阮的船员卖伫咧珠仔塔内底，甲恁斗相共哦，嘿嘿。来哦，主我台来咯。哎，丁有，请问一下，因为我有感受到你的台语的能力敢真好，啊，你是拢有咧参加比赛是无？有是参加什么款的比赛？比龙头，龙头。龙头，好，啊，安怎来摕到大片的？你惊5架就1块大片，10架拢惊煞就2块大片。好，了解哦。恁是爱做伙讲的哦，毋是干那拢放互伊哦。好，哦，来准备接招，现在个。来，好起啦！用头一个不要东西别来哦，对步咧。好，等你哦，豆豆来吼。我等等，你看着拢会浸迄球哎嘛？呀，我规个球拢招你的烂呢。哇！3步进2、3来，开始个有什么字咧？给啊，鸡啊，对。哇！bonus 来了！来 bonus 一定爱行到2步还是3步才有准算，这1步的拢无算哦。来，红起来，来好起啦！你头用去不要，
不要熊不要是龙波，熊不要熊不要。好金好金，金袂甲你斗三工，金袂甲你斗三工。Sponsor PH 是 purple， 什么字？ cheap， cheap，动是大字 cheap 大怕。总共几个？帮票对，帮票对。 OK 啦，哦你有够菜的。我爱讲 cheap。 cheap 哦。cheap， 你讲看麦。泡米，对，泡米。 OK 啦。泡东西。伊头发讲偷的。我来破一个，讲你这么破的，我破一个。啊，既然你破就破跳蚤的。黄小姐，一两三来，MC。什么数嘞？啊？This my shit。OK 啦。哇，能问来 PH 是特，今年要特有什么？头啊，对，头啊。 OK 啦。哇，出给啥？超贵，行。哇，两波来，捏掉啦！剩几秒？剩2秒？哇！过关。坡有什么意思 ？PH。气泡。对，我头都有讲啊，拢无爱插我。对啊，你有讲。这个 cheap， 我袂当讲伤明显对啊。 cheap。香水，水。啊，还有恁诶。 牌呀，牌啊，上可爱用的。对，请到第10届，刚刚摕到2块大片，请摕。来，摕个大屁大声甲念出来。厉害哦！谢谢啊，一度，大吉利。大好对，当来吃。点豆饼啊，好来，有也坚持。来啦，第3关咱好加油，来。 好，准备接招，赢那个！选你无唔对，这关要来看影片，影片内底会出题目，恁就要来判断，看倒一个答案才是对的。若是选唔对一摆，就会失去2位队员。探险队，我就要来看卖，恁有偌够选。探险队，甲你问者，咱平常时啊，伫煮食。 上定咧加的调味料是啥？盐，嘿对盐。今日咯，也甲姐姐要带咱去看盐的一生。哦，到底是生做什么款？啊，安怎来摕大片呢？一地有一地大片，2地就2地大片。来看 VCR 那个。大家好，我是探险亲像行走卡，非常勇敢的王一家。 今仔日咱遐尔快乐，搁会当伫遮进卡啊！歹势，请问是你搁要进偌久啊？歹势，叙述时啊无注意到时间啊，请问你是？我叫贵建武，叫我小武就好啊。小布你好，我叫阿嘉。嗨，阿嘉小你好。布为这水敢有加啥物啊？为啥物我的脚拢感觉咕咕的？因为内底有加盐，哦，因为盐会当互你的气血较好，然后互你的皮肤较幼咪咪、较白泡泡安尼。我唔知影盐的功能遐尔啊济呢。你有食过盐对无？对但是你唔知影盐是为倒位来的啊？对呢，我唔知影呢。好，我即摆来带你来去。较早的时阵啊，这是七股就是拍盐的所在。哦，较早的人啊，就会甲海水入来盐埕内底。哦，经过啊足久的时间，哦，通常要半个月以上的时间，遐尔啊长哦。对，互日头拍海水啊，半个月以上就会变成这个叫做盐卤。盐卤。较早的人拢叫卤水。卤水，哈，遐尔啊长的时间哦。对，卤水要入来结晶时，安尼才会生做盐。哇，遐尔啊辛苦，啊，若是落雨要安怎？落雨的话，就啥物拢无啊，就袂顶来啊。
就爱胃头开始啊。对，所以排盐足辛苦的。即摆我们要来做一个实验，教你盐是要安怎来的。先加这罐卤水，加200cc。好，安尼就是代表海水变成卤水啊。安尼我就甲火拍开，安尼就代表日头。来倒落去。哟，阮甲火开较大的。日头变较大的。对，日头才车洋洋，然后结晶池内底的卤水就会蒸发变成盐啦，会当拉拉的。对。哇，盐要出来啊！对啊，你看下骹拢是盐啊，有看到无？对啊，盐就是安尼来的。较早的时代，还未开始排盐的时阵，原本海边仔的人拢是安尼来做盐的。讲到这，我就想到一个问题，想要问小朋友哦。你敢知影倒一项甲盐有关的知识是正确的？是盐巴互人当作是钱，还是咱人若欠盐嘛袂偷听甲究竟呢？倒一个知识才是正确的咧？我感觉应该是第二个吧。对，第一个无可能吧？盐，第一个有可能，因为来单页。因为古早的是迄个干物件，比如讲我要换苹果，你伊要碰哦，就是物件换物件，你哪有这个概念？因为伊以前有换过。我看册。你看者哦。好，来，给我一个答案。所以恁感觉是第一个好啊。盐当作钱是不是？哎呀，好，咁安尼。好，来，给我一个答案。所以恁感觉是第一个好啊。盐当作钱是不是？好，咁安尼。我甲你讲再会啊。再会。很厉害的呢。哎，单页真厉害呢！哎，真正有看册有差呢。真正伫古早的时代啦，因就是真正有甲盐当作钱，去通换你想要爱的物件。啊，另外一部分是，你盐若是食无够，你的身体的迄个电解质会无平均，会造成身体一寡无爽快。所以盐嘛是爱食拄拄啊好，袂当食伤济，嘛袂使食伤济。好啦，姜米啦，第一题讲对啊。啊，毋过还佫后一题咧，来哦，现来看。你敢知影盐对人足侪好处？不过即摆人毋是为着要健康，爱食足少盐甲油。但是人袂当无盐，人身体若无盐，会抽筋，会喙焦。盐真正对咱人足重要。迄个卤水敢佫会当做啥物其他的代志啊？哦，卤水哦会当做足侪的代志。你敢听过盐卤豆花？啊？卤水来做豆花。哇，遐尔特别。对。我今仔敢嘛会当食看卖？好，当然无问题啦。咱即马要来做盐卤豆花啊，要安怎开始咧？好，面上的豆奶要加一个卤水，先加豆奶倒伫个鼎内底。哇！对，刷落来卤水，袂当少，但是你会当较济咧。安尼会使吼？你会使。拄拄啊好。对，拄啊好，好。拉拉的，边仔是不是有电锅？对。先甲电锅拍开。拍开。一尾尾就会使啊。好。对。好，会使。安尼，搁牵落去就会使啊。会当试落啊？对，试落。对，安尼等差不多20分钟。就会使食。对，豆花就出来啊。有够期待的，安尼咱就来等20分钟。耶，总算是完成啊！盐卤豆花。对。到底是咸的还是甜的咧？你食看卖就知影啊。食看卖。对啊。是咸的呢。对啊。伊都咸甜。对。我足好食，而且足软的。我安尼规工甲盐斗阵，感觉已经了解盐的一生啊。就互我想到我捌听过有人讲，你这个人做人咸笃笃。请问小朋友，你敢知影这句话是啥物意思咧？是咧讲一个人介当生，还是咧讲规工拢足用的意思咧？咸笃笃，也是规工拢足用的。他
是第一个我嘛感觉是当生啊。当生。你敢捌听人讲过？你甲看，我若是讲第一个，讲伊若是足当生，吼，你这人足生的呢。我会用生这个字啊，因为当斗。袂讲讲。嘿啊，但伊就是生斗具。嘛有可能哦。嘛有可能对唔对？这是我想的是安尼啦。第二个，啊，你感觉是第二个足用的。最用的请下手，我感觉是这样。三比啊，你就是3比1。所以恁的答案是第一个当生。当生。好，敢安呢？再回。啊，对啦！是叫无啊？真正的。你叫你生气耶！你叫你生气。生一个尔吼。对，咸笃笃，这个词会当讲吼，这个物件真正足咸的，袂当去讲一个人，伊真正足当生的。当生。好啦，恭喜啦，2题拢对，通摕2块大片来，摕啦。大片，赶快你小点出来。好，来过来。好，到这里。陪要了呀。嘿啦，差一题啦，加在帮咱手手起来。安尼用的哈。会当刷不要紧。那你就算了。好，来加，等下加。后来。来自新庄民安国小的小朋友，摕到6块大片，敢摕到宝藏呢？赢来个！好，来啊，要摕大片啊！看起来是单一代表，单一代表，这位代表你会紧张无？代表？会啊！哎呦，真有信心哦！敢有想要耍位？无就安尼，就安尼，就安尼。单一，手较花嘞，真花嘞啊！太大了。爱飞超过1空才有准绳哦。太大了，看好，敢摕到宝藏呢？请买。太大了。有啊，你看，一空，嘟嘟哦！恭喜啊，已经过啊啦，你有较北较轻松。来，好加在你望我听到是木做佚佗米，来分享。这是木做的钱筒啊哦。哇，他家己斗啊，他欠钱内底啊。对，这会使家己斗啊吼，会使研究这个锁具，会使锁物件，啥物。啊，而且伊斗好了，你若是有迄落色彩彩水，你会使家己擦。嘿。啊，今仔日参与落来心情啥款？什么心情？就趣味的，就趣味的。是啊，做趣味的。我就是感觉足趣味的啊，大家就是来看大家安怎做影片安尼。哇，真好哦！啊，希望这定定来这行行的吼，看阮佫做无共款的物件。是。好，啊，动物你咧？就欢喜的。最欢喜的。啊，品有咧？就刺激的。刺激啊！好来，啊，你的比赛加油哦！11月份结起，吼！继续讲台语，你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大家爱台